你都看看，这两口子到多会享受。这里开着空调，那里有个大风扇，这里还有个小风扇。哎呦，要瞎命了呀！你们这样他不得口条病吗？哎呀，我今天我为他两人健康着想，我说什么我也得给他治空调病啊！哎呀，我可知道这两口子操碎的心。嘿，这个应该能治好空调病啊！真是个高手。那个高明吧？哇，太爽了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刚才也安排到位了哈。一个字，绝！哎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啊！得给来个小太阳30度，负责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奶奶小心吧。我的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有这啊！好死了！我错了，家，天不姓谁？家伙啊！看见发，什么都让你发了，什么都发了。刺激！小哥怎么样了吧？给2块。我还有空调。赶紧聊过来。哎呦我的妈！走吧。哎呦我的妈！